十公分列车长的113天。113。那个1月23号，台北站快到了，台北站要结港。7:01了，反正是1:24。台北快到，交一台。啊，台北港，来吧，快到，1:24。好多发的就很想要寄用的礼品箱。车门，1:24哦。潮州发车精油，3000港机用的 PP 机油哈，在台北站停靠。阿罗小明干嘛专门多多丢我们大吊？耶，终于回来台北了，绝望的台北，对，超人的台北，只能说蛮无奈的，对吧？因为毕竟就是要搭。回来还是要回来台北，算了，没办法的事情。要不然通常在台中度冬一两天还不错，对啊，只要台中不会那么冷。哦，台北是冷的要死。7:04，好了，谢哥再见了，拜拜。他可能是1:24，想看看基隆的地址这样。再见，拜拜。